皮皮叫啥叫啊？别叫啊！一会儿放你出来玩啊！哎，就在刚刚，我去车子去加水，我做了一件对不起蛋蛋的事情。蛋蛋的刚才的，他的那个食盆放在那个这里，本来我是放在这儿的，可能蛋蛋吃东西的时候推过去了。哎呦我的天，被我压成这样了！蛋蛋，我对不起你，蛋蛋，怎么办，蛋蛋？啊，那不是你的，那是蛋蛋的。皮皮也很生气，蛋蛋怎么办？蛋蛋，我给你买个新的好不好？蛋蛋，我给你买个新的好不好？蛋蛋，我赔你两个好不好？赔你两个，再赔你一个。给你买个大一点的，好不好？听话啊！皮皮好像很伤心啊，因为这个被我弄坏了。怎么了？还把叼着？啊，赔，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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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赔。哎呦，啊，皮皮现在用的是这个，皮皮的这个没坏。对不起啊，蛋蛋。哎，这个拉布拉多就喜欢叼着饭盆，以后会不会叼着饭盆来找我？就是我饿了，叼走了。今天看一下我的电池啊，现在还有43%。现在呢，充电，太阳能充电是320瓦。哦，这个电有点吃紧啊。因为现在拉萨的天气是这样子的，跟前段时间不一样的是什么呢？现在太阳是在这个位置，相当于说太阳现在是在斜的方向，在斜的方向。我刚到这边的时候是9月份，9月份的太阳呢是在头顶上，然后那个时候的充电效率特别特别的高，等于说1000瓦的太阳能。我平时都是充电都在600到700瓦左右，所以说它的效果会特别棒。但是现在呢，快到12月份了，太阳已经在那边了，所以说这是在斜射，斜射的充电效率就明显降低了很多。那个我已经想到，我现在呢，电池只有43%了，今天晚上还要写2、3个作业。电脑在家最少要开到4、5个小时，哎呀，倒闭的电可能有点吃紧了，充点电吧。我这个车呢，它是带一个抵制的汽油发电机的，4000瓦的，启动一下，好，启动起来了，还是一把就着啊。我的汽油还剩20%，也不多，但是20%的汽油的话，开几个小时没问题。好，开始充电了，看充电的效率是多少。好，现在正在开始提升，现在是1.1千瓦，1.2。现在呢，我的发电机是的打开了，已经在全功率的工作了。让大家听一下这个发电机的声音吧，我把这个麦克风靠近一点啊，我的发电机在这里。这款的发电机呢，发电机啊，是抵制的发电机。其实，在那个房车展上面看过，价格还是挺贵的，它都要卖1万多。我们在这里感受一下声音啊。其实说实话，这个声音呢，也不是太小啊，也不是那种很小的声音。如果说现在是，满功率3000瓦这样子的功率去工作的话，声音还比这个声音还要大很多。因为在这边房车比较多嘛，一大早起来的时候呢，其实我就想充电了，但是我也担心，你看这边都有房车，到时候会吵到他们，我一直没开。现在是下午的3点，
该起床的都起床了，所以我才把它打开，声音还是挺大的。嗯，这里边我大概跟大家说一下啊，你看我这边还有一个兄弟，他是拖挂房车，他呢，他有一个发电机，就是那种便携式的发电机。他那个发电机呢，昨天他跟他交流了一下，大概是这样一个意思。他的发电机呢，用也能用，但是呢，第一不能长时间工作，第二呢，外面有下雨的时候也不能在外面工作，而且呢，他那个发电机的油耗还比较高，可以达到，算一下啊，昨天跟我怎么说的，好像是，一个小时可以烧到2、3升油。他那个虽然小一点，但是我这个车呢，我这个发电机呢。一个小时大概是在1升油左右吧，也不多，不到，肯定是不到2升，1升油多一点。因为这个我已经用了50多个小时了，我用了好几箱油了，我一直在算。所以这个贵呢也有贵的道理吧，可能是比那种便携的稍微好一点，稍微好一点。其实这个发电机我很少用，这50个小时呢基本上都是在内地用的。我自从上了高原以后，很少缺电，因为昨天用的电脑特别多，而且现在太阳呢又是斜射，发电效率呢明显降低了好多，所以说我才开始用这个发电机，还是挺方便的吧，就是一个备用的东西，特别是在内地，如果是夏天的时候开空调，你在车里要待一天的话，电肯定是不够用的，肯定是用发电机的，一天用个2个小时正好，所以说还是有必要的，还是非常有必要的啊。发电机是4000瓦的，对吧？比如说我现在正在充电，已经用了1300瓦的发电功率。这个时候呢，如果我开电磁炉，也要消耗1000多瓦，1000瓦左右。开电磁炉的时候呢，它的功率全部来自于发电机。发电机的功率可能是保证1.3瓦，3000瓦。正常充电的时候，它会瞬间。转速提高，等于说，现在车里面用的电就是一个试电的模式，看到没有？试电的模式，微波炉用电或者所有的电器用电的时候，它都是通过发电机来供电。所以说，大家开着发电机的时候，可以一边充电，一边开着电磁炉。然后呢，电磁炉这时候的功率呢，可能在3000瓦左右，因为我的逆变器就是3000瓦嘛。所以说它这个4000瓦的功率是这么去算的，而不是说充电能充多少功率。我说的有点啰嗦了啊，因为这个是有点啰嗦了，但是大家能理解就行了啊。如果我的是6000瓦的逆变器的话，比如说，我可以让我的发电机正常给车充电的是2000瓦，然后呢还是。发电机呢，最大功率是4000瓦嘛，还剩2000瓦。这时候我再开个电磁炉，或者再开个洗衣机，我能把这个4000瓦的功率全部都用满，而且还能保证2000瓦的充电的效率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所以说，当时我买车的时候，对这个发电机呢也是存在很多的误区的，但是通过一段时间的使用以后，我总算是明白了。